同学大家好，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个比例问题。如下图，线段 AC 比 CB 是5:3， D 点是 BC 的终点，E 点是 DB 的终点。那么我们要求 A1 比上 EB 是多少？由题目的条件可知，E 点是 DB 的终点，所以如果我们设 D1 是 3K 的话，那么 EB 也会等于 3K。接下来，因为 D 点是 BC 的终点，而 DB 呢是 3K 加 3K 6K， 所以 CD 线段的长度也是 6K。题目一开始的条件说，线段 AC 比 CB 是5:3，而 CB 线段的长度是 6K 加 3K 加 3K， 总共是 12K， 所以 AC 线段的长度比上 12K 要等于5:3。由内项乘内项等于外项乘外项，可算出 AC 线段的长度是 20K。算到这里，我们轻松的可以看出 A1 整个长度是 29K，EB 的长度是 3K， 所以它们的比是 29K 比 3K， 约掉 K 之后呢，它的答案就是29:3。